风台过后，这红头树当咧整理家园，拼出来粪扫已经清450栋啊。志工团认为讲这粪扫伤过济，人事本身已经无法度处理。台南县环保局表示，讲年度清运离岛粪扫的计划有顺利咧进行。这届风台过后的大型粪扫乡公所会找人先拆开，再搁找货轮业者再登台湾处理。志工团体找50个志工，伫个单厝风灾了后，入来到岛上，帮助当地居民来拼厝，拼出来粪扫是包括厝的铁皮、茶、冰箱和炊器的家用品。志工团体讲，因为拼出来粪扫实在是伤济啊，但是的粪扫场拢满啊，恐惊无法度个处理。这时候需要一些长时间的一个整理，跟长时间的就是慢慢的运送出去。乡公所初步估计，人数这摆是有超过1000多户受灾，已经协调台电提供核废料收抗场的抗地，来套这大型楼厝内面拼出来粪扫，一礼拜就已经拼450栋，已经超过一年产生的粪扫量。台南县环保局讲，会阁和乡公所来合作，甲灾后的粪扫做回收和袂当回收来分类，大增加造成污染的废弃物运转来，若是大型的，则请回收商运转来本岛处理，避免污染。到时候我们去故宫来做这样子这个垃圾的分类，铁类了，什么木头，什么塑胶，做这样子的分类。在转运的处理的量呢是不会有问题的哈，因为这个透过环保局发包的计划，其实从今年初一直执行到我们10月初，目前都已经整个清运了将近1200多公吨的这些生活垃圾。即摆已经是东北季风的季节，志工团体烦恼船运粪扫会受到天候的影响。环保局强调讲，一只货轮的载运量大约是300到400吨，靠民生物资的运送，会阁剩一寡空间。透过年度清运计划，会当用风影较细的时间，把这个防灾粪扫再登来本岛处理。记者综合报道。